绝交，绝交就绝交，反正我也不喜欢你了。小小赛，你怎么了？回来就一直躺在床上，不开心吗？妈妈，小小赛太气人了，我跟他绝交了。为什么？你们不是很好的朋友吗？都是因为今天上体育课的时候。同学们，准备好了，我们开始跳远了，从小小赛开始吧。很好，小小太也不错，小布鲁非常优秀。你不是说你可以跳得很远吗？又吹牛。你才是，还说自己每天都练习，结果差小布鲁这么多。好了，同学们，今天你们的表现都很好。小小太，你也太会吹牛了，笑死我了。你还说我，你不也是努力了这么久才跳得和我一样远？你怎么可以这样说我？是你先说我的。绝交，绝交就绝交。你看，是不是你先嘲笑的小小太？可是我是开玩笑的。小小太也是给你开玩笑的呀。再说绝交之后是不是有点难过？妈妈，我很难过，我舍不得我的好朋友，你可以带我去找他吗？我想给他道个歉。当然可以了，走吧，我们现在就去。